我们是一家专做霸道酷路泽、雷克萨斯570整备翻新、内外饰升级、维修保养的专业工厂。我们占地面积3000平，从业25年，只专注丰田、雷克萨斯的越野车，拒绝多元化，这样我们才能做得更专更精。我们拥有多位15年以上修丰田越野车专业经验的技师，我们拥有丰田越野车全国最全的维修资料库。在全国丰田、雷克萨斯 4S 店以及丰田的专修同行中，这台主机厂同级别的英格索兰双轴扭紧机在我们这里。这台主机厂级别带3D 视觉系统6轴协作机前打胶机也在我们这里。为了提高维修的精度和效率，我们还配备了英格索兰、米沃奇、德伟、牧田汽车生产线上同款专用电动工具。在零配件的表面处理，我们配备了超声波清洗机、打砂机，还有4000瓦的激光除锈、粉末静电喷涂，这样处理避免了死角，处理出来翻新完光洁如新。我们拥有丰田越野车专业数据的4轮定位仪，这样做出来的数据更精准。再看看我们的内饰包覆车间，我们的真皮座椅采用了德国杜克普的缝纫机再加工，有很多大牌时装名包都是这款缝纫机加工出来的。我们在真皮下料方面采用了这款裁皮机，尺寸更精准化。在内饰改色方面，我们采用了双喷双烤的工艺，这样搞完以后钥匙刮都刮不掉，使用更耐久。我们拥有2间专为丰田越野车设计的加宽加大的喷气房，并且配备了水性漆专用的吹风系统、独立的干磨房，还有84伏157的专业授权门店。同时，我们的总部在沈阳，兄弟店在鄂尔多斯，新疆乌鲁木齐是第3家直营店。全网我们拥有200多万粉丝。这些年以来，我们服务了来自全国各地的数万名车友。如果你是霸道、酷路泽、雷克萨斯570的车主，有养车用车的问题，敬请关注我。了解丰田，关注娟姐，专注丰田25年。